亲爱阿姑，老早明仔载是纪念主搁我的日子，我的心真感谢，真平安，真喜乐。我伫搁活节，感谢上帝。我因为信奉上帝的囝的名，知家己有永活。我袂通疼，是因为上帝先疼咱。既若疼上帝的，也必疼对上帝生的人。我是做耶稣的见证的，这见证就是上帝赏赐予咱的永活。我要做归耶和华做圣的。感谢主耶稣在耶利米书讲，我用永远的疼疼你，因为我用慈爱吸引你。我恳求主，让我未通用赞美诗歌116首来娱乐主耶稣搁我。